欢迎收看宏观热点，大家好，我是刘红。马英九日前再次率领台湾青年参访大陆。四月十日，习近平总书记在北京会见马英九一行，并发表重要讲话。总书记的讲话在海峡两岸引发热烈反响。相关话题，我们连线台湾时事评论员邱毅，听听他的解读。邱毅老师您好。刘红好，大家好。习近平总书记日前在北京会见马英九一行，并发表重要讲话。您认为这向台湾释放了哪些信号呢？习近平总书记呢，这一次以最高的规格来礼遇马英九，其实想透过马英九向台湾人民传达大陆对台湾的重视，以及对台湾人民的善意。而且习近平总书记特别提到，两岸的中国人同根同源，只要在一个中国之下，什么都可以谈。更重要的是，习近平总书记告诉台湾人民，和平统一是大陆的主调，大陆希望两岸能够和平相处。再者，习近平总书记对台湾的年轻人特别的重视，这一群二十几个台湾的年轻人被安排也坐在东大厅参与习近平总书记跟马英九之间的会晤，是无上的光荣，代表了习近平总书记对台湾年轻人的重视。这个对台湾年轻人来讲，可以说传达了一个非常令他们振奋的消息，也让他们知道年轻人未来的出路就在大陆。好的，那么马英九先生回到台湾之后，在机场发表讲话称，只要有共同政治基础的九二共识，两岸就可以继续对话，并强调我们都是炎黄子孙，同属中华民族。对此您怎么看呢？那么对于此次马英九先生大陆行，您认为有哪些重要意义呢？我先谈马英九这一次回到台湾，跟去年马英九回乡祭祖，到了台湾，下了飞机，低调的、匆匆的、一言不发的离开机场，这一次是大大不同了。这一次马英九带着笑容，很大方的就在机场开启记者会，而且在记者会的内容里面，马英九非常明确的提到，两岸中国人，我们尊重中华文化，我们都是中华民族的炎黄子孙，两岸要走和平之路。这与去年马英九的表现截然不同，这代表了马英九的进步，也代表了此次马英九的寻根之旅让他高度的感动。而马英九这一次大陆的寻根之旅虽然只有短短的11天，但是在台湾引起的关注是非常巨大的。我先谈媒体的关注，台湾的媒体非常重视马英九这一次到大陆的寻根之旅，马英九到了哪里，马英九说了什么，马英九看了什么，而大陆有什么样的反应，这是上透过镜头告诉台湾人民，让台湾人民正确的看到大陆，看到真实的大陆。第二个，马英九替台湾人民传达了和平的心声，也从大陆这边带来了大陆对台湾和平的诚意。更重要的是，对于现在民进党的台独的路线做了一个鲜明的对比，在反独触统上面有了非常重要的进步。